好啦，大家知道他是谁吗？我现在就要请他上场啦。他就是我们 Fresh 傅雷诗的品牌大使张婉意，有请婉意，欢迎欢迎。你好，你好，你好。Hello 婉意 ，Hello 大嫂，给屏幕前的大家打个招呼吧。大家好，我是傅雷诗的品牌大使张婉意。对，因为我知道婉意的剧之前也在热播，然后非常多人都在追。你知道我身边有很多很抠门的同事，都为了这个戏开了超前点映，想要早一点追到。哦，我不仅充了会员，还开了超前点映。对，所以是非常用心了。那我知道婉意现在也是有新剧在播，同时也在非常认真的拍戏，所以接下来应该有很多很精彩的作品会跟大家见面，对吧？对。好的，那我们大家就期待一下。那我知道今天婉意来其实也是要解锁一个新身份，就是我们白钻松露之家限时体验展的这个云导游，带我们大家一起来逛一下这个展览，对不对？对。那婉意相信已经在展览大概看过一圈了，应该还是一个非常惊喜、非常适合拍照打卡的展览，是吧？对，就是太漂亮、太美了，大家可以身临其境一下。对，我建议大家可以搜一搜婉意在现场的那个同款大片，来这儿照着同样的景点做个打卡哈。那如果有时间来线下的朋友们，特别是上海的朋友们，大家可以在9月3号到9月4号来到上海衡山路8号的盛家花园，就是我们现在所在的这个地方打卡。打卡完成之后呢，我们还有机会获得超金贵的产品体验装。好啦，话不多说，现在我和婉意带大家一起体验一下我们的这个白钻松露之家的旅程吧。好，我们从这边走。其实这里就是一个这个白钻松露的轮廓，做了一个非常漂亮的灯牌，然后大家来现场的时候也可以来这边打卡。你先走。好。哇哦，这个空间真的是太美了，太适合拍照了，很神秘，然后跟婉意今天的这一身 look 也是非常的搭配哈。然后我们身后呢，除了这个非常浪漫的树林之外，其实也可以看到我们 Fresh 傅雷诗这个全新重磅的新品放在这里。我自己已经提前试用过了，我相信婉意也试用过了。我也用了。对，我也非常希望这个在镜头面前的伙伴们有机会来线下去体验一下。那其实我们这个白钻松露之家的第一个空间呢，叫做寻松密林。我不知道婉意来这里有没有一点点似曾相识的感觉呢？我似曾相识的那个感觉，它的颜色是红色的。应该有很多人都知道了，因为在《长相思》当中，苍玄有为小妖打造一个非常浪漫的这个凤凰花林，对，而且在里面其实发生了非常多感人的故事，但是其实跟这里有相似之处，气质又很不一样，对不对？因为这里是一片这种比较幽静的白色密林的感觉，那其实它也非常意象化的，像除了这个现场的装置之外，我们也看到两边的投影有这种雾茫茫的，然后像开采松露前的这种天气的感觉，所以它也是打造了这个白松露收获的世界。我不知道婉意有没有了解过，就是我们的这个白松露其实是一种非常珍惜、非常珍贵的一个天然资源。而且我知道这个白松露它其实是完全无法人工去培育的。没错。而且它对那个它的生长环境也非常的苛刻。我记得是得孕育10年才能去人工开采它。是的。所以其实基本上我觉得大家说白松露是一个概念，但是白钻松露又是另一个概念了。因为 Fresh 选用的这个白松露呢，它的产地是来自意大利的阿尔巴地区，它也是一个世界顶级的白松露的产区，所以只有意大利阿尔巴地区的白松露才能被称为白钻松露。那也就是说，这个白钻松露绝对是食物链顶端的一个珍萃，所以说可以比钻石更加珍贵，这也就是为什么它叫白钻松露的原因。而且呢，你刚刚有提到，因为白松露是无法人工养殖的，接下来我要来考考你了啊。白松露开采的方式你知道有什么吗？其实我们身边的屏幕也给了你一点点暗示了。它这个白松露它是有它一种独特的气味，然后当地的他们的开采员会牵着一条那个就是寻松犬，然后在深夜时节，还得是晚上，然后带着寻松犬去寻觅这个味道，然后才能找到它。然后这种方式也是在意大利的阿尔巴地区是世世代代相传的。
哇塞，不愧是我们的品牌大使，就可以说是对我们白松露的开采过程非常非常的了解了。因为白松露的产量非常稀少，就像婉意说的，它需要松露猎人带着寻松犬，在一个特定的时节，而且是非常非常困难的寻觅才能够找到它。同时呢，它其实后续保存也是很繁琐的，所以说它的产量仅为黑松露的1/10，价格也是黑松露的5到8倍，所以我们才会用天生金贵来形容白松露。那其实你听完了白松露的故事之后，大家再来到这里，我相信会有特别不一样的感受。那我觉得这一片这个寻松密林应该是一个打卡的圣地，每个角度感觉都很好拍照。因为我知道婉意的粉丝朋友们之前有收获了你的那个5连拍的表情包，所以今天呢，我要给你出一个小小的题，不算是难题了啊，因为也是给我们粉丝争取一些福利，就是在这么好看的白钻松露之家呢，你能不能给大家来展现一下现场有多出片？我们来进行一个金贵3连拍的挑战。那没问题，没问题。好的，婉意刚说吓坏我了，我还以为是什么？我以为多大事儿。好，正好我们这身 look 也是很适合这个金贵的照片。那我们对准我们的镜头，给粉丝留下回忆吧。这个镜头是吗？对，主机位。好，好，我们来3、2、1，这个是已经摆完了 pose 是吧？第一个，好，来3、2、1，第二个 pose。好，婉意轻轻的挪动了一下，做了一个侧身，金贵2连拍。好，3、2、1， 3连拍。好，来第3个动作了啊，变化非常的小，但是有变化。来这边。哇，我真的是火眼金睛的，我看出来好像是脸又转了一点点啊。好的，大家赶紧截图 ，OK。好，所以大家截图了吗？其实你刚刚那个动作非常的有连贯性，因为是从正面一点点转到了侧面，从正面到侧面。对，我建议大家截图的朋友们可以做一个 GIF 啊，就是应该还是蛮好用的。那也希望大家如果是喜欢这个空间，喜欢婉意刚刚拍的照片的话，可以来到上海衡山路8号的盛家花园里的白钻松露之家，拍出婉意同款的金贵大片。好了，那这个空间探寻的差不多了，让我们继续走入下一个打卡探索的空间吧。我都觉得这里的那个凉意都会感觉很像那种早晨的，感觉特别神秘。对对对，很像这个清晨雾蒙蒙的这个温度。好，我们现在进入到下一个空间了，这里更凉，是不是很美？哇，很漂亮。这个我刚才觉得太美。是的，是的，而且应该很出片。它从各个角度看的时候都不一样，对，它在各个亮起来的时候特别美。是的，是的。好的。那我们现在来到的这个空间呢，其实我觉得大家从镜头里面感受和在现场感受是不太一样的，不一样，也是非常建议大家有机会来线下的现场感受一下。那我们来到的是白钻松露之家的第2个打卡空间——科技体验区，因为这也算是我们这场展览中最硬核的一个部分。我们刚刚跟大家介绍过了，白钻松露是非常珍稀的一种成分，那怎么样将这种金贵的成分100%的萃取出来，并且作用于护肤品当中呢？能够让它发挥出最大的功效呢？这就要通过强大的科技了。所以像这一次啊，我们 LVMH 集团的这个科研的团队真的开发了很多年，研究了很多年，开发出了一种前沿酶萃取技术。它通过一道道复杂的工艺呢，能够100%的凝练出高浓度的白钻松露真萃，让白钻松露的功效发挥到极致。所以婉意对这个有所了解吗？啊，这个真的特别特别厉害，就难怪我使用完了之后，就我可以明显的感觉到，就是自己的皮肤它变得很紧绷。我做一个现在站的离婉意非常近的人，跟大家说，真的皮肤非常非常的好。对这个功能，我就觉得它真的对于大家，特别是对于就是我自己的职业作为演员，我觉得它很硬核。对，因为主要是演员也会有长期带妆啊，然后经常熬大夜拍戏的压力，其实会让你的皮肤和整个人的状态一直保持在一种比较好的状态下的产品是非常重要的。那我其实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大部分男生的护肤应该会比女生精简一些。对，你很认同是吗？那婉意平时是一个比较注重护肤的人，还是会找到比较核心的产品好好用，或者你在挑护肤品的时候比较关注什么功效呢？这男生啊，就是像你刚才提到的，就是他
步骤一定得化繁为简，步骤是越少越好，但是与此同时，它产品的功效又得非常的硬核，就是该有的功能它都得有，而且我作为演员，我平常经常就是10几个小时的带妆，那对于就这些护肤产品就更为的重要。最重要的，现在我就是也年近30了，我都36了，我突然听到演员吧，他就因为天天生活在那个高清的镜头之下，对，因为会把你每一道纹、每一个倦容都给放大，对，所以就是尽量就没有纹，那就是产品这个功效最重要的，对于我而言就是抗老，对。同时，其实像晚意也试用了我们这个白钻松露的新品，其实我收到的时候第一次试用，首先是被它那个包装就感觉非常的有手感，然后瓷质的那个它配合的这种挖勺啊，还有按摩器啊什么，就非常非常的让我惊艳。另外就是它的肤感，整体给你的感觉就是既有一定的质量，同时它又是非常好吸收的，很精致。是的，而且你在妆前用的话，其实对于后续底妆的整个的融合度也非常的好，对不对？好，那其实呢，我觉得刚刚晚意也给大家好好的介绍了我们的这个白钻松露系列的这样的一个使用的感受，包括也给大家推荐了一些用法。那因为我们刚刚讲这就是一个非常硬核的科技空间。其实我刚刚也想到，晚意作为演员，很多人都对你有一个评价，就是说很多时候是角色成就演员，但是晚意好像就是你来成就这个角色，你通过这个角色让大家记住角色，从而再喜欢你。所以这个也是我感觉一个演员非常非常硬核的内在实力，对，相互的。对，就是和角色相互的去成就。那说到硬核演技啊，就是我知道大家现在在网上也特别多流传你表演的一些 cut。我最近看到一张非常有意思的图，就是就说你一朝君王一朝平民，有那个苍玄的一个现场的图，然后再加上说乡下的表弟仓颉也过来拜访了。你有看到那张图吗？我看到了。对，你自己看到的时候第一反应是什么？我觉得特别逗，大家能把两个角色就是结合到一起，也是一种大家对我的喜爱，就非常感谢大家。对，那要跟观众朋友们说一下，晚意有上网啊，因为大家老说你平时不知道你在冲浪冲什么，但这个图他有看到。有看到。好的，那另外呢，就是像之前大家看长相思看的也很上头嘛，然后会发现有一个特别有意思的地方，就是苍玄每次在跟妹妹讲话的时候，会情不自禁的用夹字音。我自己是真没注意这一点所以这个不是提前设计的，是完全不是提前设计的，可能就是现场的演员之间的感受啊，就这种。因为我确实是听你日常说话的这个比较有磁性的声音，还蛮难想象你原来也可以用夹字音说话啊。好吧。但是轻易的不会给大家展露了，所以想听的朋友们就去再刷剧感受一下吧。对，看看长相思，然后再期待一下第2季。对，第2季也会在寒假去播。那其实在拍摄的时候，有没有什么比较难忘的事情给我们分享一下？拍戏的时候难忘，就是我感觉我的心情特别难忘，就是每天都很悲伤，但是但第2季终于快翻身了吧，就是开始会有大家期待已久的苍玄很疯狂的部分。所以我就是每次看到晚意在剧中非常的悲伤，非常的悲痛，然后看到你们私下的花絮又特别的好笑，感觉很分裂，有没有？对，是我们大家演员之间相处就很融洽，然后你演的戏份又是很悲伤的戏份，就是有点割裂。对，但是也是一个非常好的氛围哈。那我们在这个展厅里面也是跟晚意聊得非常开心，同时呢也感受到了我们古源白钻松露的硬核科技。那还有一个一定要跟大家介绍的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功能，因为像我们大家日常在说这个保养经常说到你的这个胶原蛋白是不是充足，但其实呢 Fresh 古源白钻松露精华它是为什么说它精准的攻克了这个肌肤衰老的问题？因为它不仅去在意胶原蛋白的数量，更重要的是它有在意蛋白的结构。因为年轻健康的肌肤呢，其实你要对应的蛋白结构应该是非常丰盈有序的。所以 Fresh 这次呢特地开创了一个蛋白结构抗老的新纪元，这也是它这一次非常厉害一个科技上的突破。所以在激发胶
原蛋白的同时呢，也能够激活我们蛋白的设计师，让蛋白结构变得更加有趣健康，从而能够从根源抗老，也让肌肤变得更加的光滑年轻，重新焕发光彩，对不对？我觉得这个好比是不是可以这么理解？就像咱们现场这个矩阵的这个灯光，对吧？就是你结构得稳定了，得健康了，那你才能焕发出来这种，就是让大家觉得你很光彩、很耀眼的这种夺目的效果。是的，因为我们看背后的这个灯光，它也是因为它稳定的结构，让它有一个非常稳定的光线呈现一个非常非常硬核的这样的科技的感觉。对，所以说我也是非常开心跟大家能够一起体验了我们这个硬核科技的区域。那接下来呢，我们会来到一个全新的空间，带你们体验一下，好吧？来，我们往下一个空间来看。其实这个空间也是非常非常建议大家能够去打卡的，因为这里其实可以拍出一些很特别的光影感觉的大片。对，每个地方都很出片儿。是的，是的。那其实我们接下来的这个区域呢，我们这次是Fresh 古源系列的这样的一个白钻松露的一个发布，所以说接下来呢，我们会来到这样一个溯源的长廊。然后在这个长廊，我们其实可以看到很多关于古源系列的这个故事。那这个溯源长廊呢，其实刚刚婉意也说你自己非常喜欢 Fresh 的这个古源系列，就因为它会给人一种非常安心沉静很有质感的感觉。那我不知道你有没有了解过，其实我们古源系列非常有名的这个古源面霜也是来自于一个很特别的灵感。然后这个灵感呢，我给可能不知道的朋友们分享一下啊，就是我们的 Fresh 的联合创始人 Lab 先生呢，他在一本古籍当中发现，古罗马时期呢，很多的角斗士会为了修复伤口，从而使用一种涂抹的乳霜，其实就是世界上第一瓶乳霜。那它是用了一种古法的智慧，将高纯度的天然成分去进行一个手工的调制，从而达到了非凡卓越的一个修护的功效。其实有点像我们去抚平伤口，这个东西它既然可以抚平伤口，同样也可以抚平我们肌肤的种种问题，这样的一个思路。所以说呢，古源系列其实在这个基础之上开发了这个面霜，同时呢，全新古源白钻松露系列它也是有一个创新型的，像我们刚刚提到的蛋白结构抗老的新篇章，所以也是给了我们所有喜欢古源系列的小伙伴们一个新的惊喜。好了，那我们来穿过这个溯源长廊，来到我们最后一个打卡景点吧。这溯源长廊其实一会儿我们在之后的直播当中也会看到完整的这个短片。对的，好的，那我们大家现在就跟随我和婉意的脚步，来到了我们这个白钻松露之家最后一个打卡的空间，也是我们的金贵之旅。这个空间呢，其实大家可以尽情的去体验 Fresh 傅雷是全系列的产品，古源全系列的产品，而且呢，也可以带给大家非常极致的抗老和修护的体验。所以希望有空的小伙伴在9月3号到4号的时间可以来我们的这个现场来打个卡。那想问一下婉意，在整个这样一个体验的过程中，有没有什么感受，新的感受想跟我们屏幕前的小伙伴们说的呢？我觉得咱们这个场景就跟咱们这个品牌融合的非常的好，它就是一种那种来自大自然的这种礼物跟科技的结合。是的，是的，婉意说的特别好，就是因为白钻松露它是来自大自然的礼物，那我们取之于它，同时 Fresh 其实也做了非常多可持续的方法去保护和回馈大自然，所以也是希望大家能够跟我们进行了一趟这样的云打卡之后，有机会来线下去做一个体验。那谢谢 Fresh 的品牌大使张婉意，他陪伴我们一起体验了这次的白钻松露之家的这样的体验。我们路过了寻松密林的这个空间，同时呢也来到了科技空间，去体验了这样一个非常硬核的酶萃取的技术，以及行业首家的蛋白结构抗老。最后呢就是来到了我们金贵之旅的空间，体验了 Fresh 古源系列的护肤珍品。所以呢我也相信我们和婉意都更
加的了解了 Fresh 产品背后的匠心与执着。那最后婉一跟大家再说2句话，我们就要进行下一个环节啦。我觉得就是年轻的健康的肌肤可以让首先是女生们更加的自信，当然男生们也是会更加自信的，对，也可以更加的有光彩。我很期待就是 Fresh 能够带给大家这么多的改变，也同时也要感谢我们的 Fresh 能有这么多的改变的机会带给大家。对，也希望能够大家试用这个优秀的产品，给大家带来更多变美的可能。好的，谢谢婉意。那今天我们的这个白钻松露之家的之旅就要告一段落了，还是提醒大家9月3号到4号可以来衡山路8号去亲自体验一下白钻松露之家的展览，同时也希望大家不要走开，因为稍后婉意还会跟大家继续见面。那请婉意稍事休息，我们一会儿再见了。好嘞，一会儿见，拜拜。傅蕾诗传奇果园